这边只是一个而已，那边还有一个。东帝汶首都最豪华的百货 Timor Plaza 老板 Alan 亲自带看，哪里是最赚钱的金鸡母？这个是他们在等待领什么钱？他就是说，经过这个 Money Grab， 他在澳洲领到的薪水，他可能留一部分自己用，其他一部分就寄到给他家里的人。所以这些人每个礼拜、每2个礼拜，他就要倒回来领钱。1、2楼最显眼处，这汇兑点就是风水位。东帝汶大量年轻劳动力到澳洲赚澳币养家，但钱要怎么回来呢？相较于大银行汇款$100收15块手续费 ，MoneyGram 这种速汇只要8块，还设在百货公司里，领钱的人潮因此排队。所以我就是告诉这些零售的，我说那个你们要好好把握这个机会。他们等一下离开的时候就是有钱的。对。从一个百货摊位就能知道叶家人生意头脑处处体现。Alan 接手已逝父亲叶刚书留下的基业，而能够被称作商业帝国，是因为叶家是东帝汶发展重要火车头。现在慢慢在整修一下，因为毕竟也10年了，所以呀。得上车绕一圈，才能把叶家首都的产业尽收眼底。2011年 ，Timor Plaza 开始营业，围绕百货发展的商业大楼跟围墙外首都市景截然不同。全东帝汶最现代化的办公大楼，聚集欧美各公司总部，规模从 CBD 1一直绕到15，全都是首富叶家所有。这个商场的话，我估计。目前在5年可能就有些饱和，就是好像最近这些的话，那斐济啊，这些外国的巴布亚新几内亚的商人啊，他们也是来开。我们对叶家产业惊叹连连。Alan 说自己只是接班，这一切得归功于刚过世的爸爸叶刚书。叶刚书14岁来到东帝汶，历经国家战乱、印尼入侵，1975年逃难到澳洲，从零售业做起，再到房地产，逐步在澳洲成为夜市大亨。这个皇冠图样的澳洲勋章是已故英国女王伊丽莎白颁赠给叶刚书，奖励他在澳洲的卓越表现。尽管发展的风生水起，到了60多岁，没想着退休，他毅然决然回到刚刚独立的东帝汶。什么都没有，我们的房子全部都被烧掉，就只剩下我大哥，刚好在这旁边的一个超市那个房子是没有东西，因为刚建好嘛，刚建好刚好是没有东西在里面，所以也没人抢，也没人烧。就是我们就刚好有一个地方可以从那边开始。首富在故乡的再起之路，从一间小杂货店开始，还定下目标要盖第1间百货。当天那个时候动土的时候，我们也邀了总统、总理。我可以看到很多人脸上都一个大问号，因为当时联合国还没有撤走，那我们这个发展蓝图是比较大一点，很多人都在。甚至在澳洲的那个报纸那些都好像拿着我们的那个发展图跟旁边一个就是小贩的，他说好像那个不成对比啊，一个很落后的很穷的国家有这么样的商场。把不可能变可能，如今的 Timor Plaza 集合了商场、赌场、饭店、商业区。特别的是，在这里还有一间现代化的医院，供民众免费看诊。我们下面是写了我公公的纪念医院，所以这个也完成他的心愿，就给他继续帮助这些东帝汶的人。有了名望，加上政商关系，难怪地方总说，就算帮派滋扰，也绝对不进叶家区域。我们要给他一个概念，就是说这个是属于你们的，不要去破坏。他们出去介绍外国人朋友来的时候啊，都会带他们来这边参观。就觉得我们还是蛮光荣的，我们自己国家也有这样的商场。那个是斐济的总统，然后这个是泰国公主，2只，蛮好的。名人墙上的领袖级人物都是 Timor Plaza 饭店贵客，叶家眼光长远，发展目标不止着眼首都地利。
这边就看起来一个鳄鱼一样，然后上面这个景象那边，它就一条路从那边过去，就征服那个山顶。他就很喜欢这样子开路，不管怎么样，然后开到上面去，然后他在那边就欣赏那个风景。哎，这个做什么做？手指的那个方向是首都近郊的海拉。我们走在叶老先生开的路，直达他们家买下的整座山头，看不到尽头的绿山傍海，心旷神怡。开发观光是善用大自然的赠予。他就是看好这个地方，所以是想尽办法把那个海边的地拿下来，然后把它发展成旅游区。生于斯，长于斯，死于斯。对叶老先生来说，东帝汶不只是商人的机会之地，更是自己永志不忘的根。因为他就讲到好像是这边是生母，那澳洲是养母一样。在澳洲经过一段时间的发展，就是把我们就是带大。那么在这边的话是生母，也要回报在这个国家。他说全地里最大的 CBD 就是你做的。我们也尽量就把这个国家的经济带起来嘛。嘉顺铁律就是不能忘本，东帝汶往现代发展的道路，叶家要成为带动的引擎。Allen 从父亲手中接棒，广大产业蓝图得靠他接手，再难都要做下去。